我看时间已经到50了，咱们应该，应该没有主持人开场是吧？行，那可能有的同事还在过来的路上，我们就先开始。今天我们下午，我和我的朋友朱建一块来跟大家来介绍一下这样一个 topic， 就是说白了，在 LLM 这个或者 AIGC 现在非常火热的这样一个时代。的一些 LLM 的服务或者它的任务，对于一个基础设施服务提出的一些新的挑战，以及我们在面临这些新的挑战上面的做的一些尝试性的解决方案啊，那它主要是在解决 LLM 的服务部署或者运行的过程中，对于在多云架构或者跨地域或者跨云这种架构下面的成本、性能和效率上的一些挑战。OK， 我看咱们屋还是那个就是国内的，就是中国的那个听众会多一点，但是所以我们今天还是用中文来讲。But we still found some foreign friends attend this session. But sorry, maybe we can spend 5 minutes to give you some brief introduction to our key idea after this session. But we still going on with Chinese. So if you are still have interest, we can have more talk about the key ideas in English for you guys from foreign countries after this session. So if you still have interest and have time by then, okay. So 我们还是用中文来介绍这个 topic。首先做一下自我介绍啊，我叫张凯，我来自于阿里云啊，目前是在阿里云的容器服务 ACK 团队负责容器KBS 服务相关的产品研发，以及 on KBS 之后的原生 AI、大数据、高性能计算等一系列的这种数据密集型任务场景下的解决方案。我的伙伴是朱建，朱建。对，我叫朱建，然后现在是在 Red Hat， 主要在做多晶群管理的相关的一些东西，是那个 Open Cluster Management 社区的一个maintainer 之一，对。OK， 好，那我继续，对，我们先来看一下今天我们谈的这个 topic， 就是 LLM 到底对，它的部署和运行过程中对。基础设施到底提出了哪些具体的挑战啊，以及应对这些挑战，我们的一些初步的一些 solution 的一个 design 会是什么样子的，以及在这个 solution 里面，为什么我们引入了OCM 这样一个 KBS 下面的多集群管理这样一套技术框架，以及 Fluid 这样一套在 KBS 下面去解决，从数据视角去解决这个KBS 访问数据加速和统一管理这样一个一个项目。最后呢，我们会去结合这样的Fluid 加上 OCM 这样一套解决方案，去给大家展示一下一个我们录好的一个 demo， 去展示我们在多云多地域的环境下，怎么能去快速的以统一的用户体验去部署你的一个大语言模型的这样一个推理服务，以及如何去加速它的一些这个启动速度，然后包括它的一个自动化的一个整个运行的一个流程。OK， 当然后面会介绍一下我们接下来的一些工作。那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挑战，今天那个内容的话，前面两部分就是整个这个挑战和 solution 以及 fluid 的部分，我会跟大家介绍，后面的那个 OCM 和整个这个 demo 的部分会逐渐来帮大家来看一下具体的挑战。OK。所以我们在过往的2年、3年的这样时间里面，不管是 AIGC 或者是大语言模型的这个大规模的使用，或者是大量的投入，其实带来一个最直观的问题，就是说消耗了大量的 GPU 的资源。那么尤其是这些 SOTA 的这些 foundation model， 他们的这个在不管是训练还是在推理的过程中，消耗的 GPU 的量是非常基本上是以千卡来起跳来计数的，甚至我们现在很多家都是在万卡这个级别在做这个模型的 foundation 的 pre-train 这
这件事情。那如果我们看一下简单的这个一个表上的一个数据一个统计，我们从很早期的这个 LAMA 的 7B 这个比较小的模型，在那个时候它已经开始需要有80块 A100 这样的 NVIDIA 的 GPU 去跑42天这样一个训练的时长。那么到 GPT-3 就 175B 也就是这个接近1700亿参数的这样一个 size 的时候，那它需要上千块的 A100 去跑，也要跑一个月这样的时期这样一个时间，这只是一次 pre-train。那么到最近刚 Meta 发布的 Llama 3.1 的这个 405B 这个 size 的时候，其实已经从它的 technical report 来看的话，它是已经超过了16000张 H100 在跑，而且是跑了54天 for 一次的这样一个 pre-train。 所以这样的一个资源的上百倍的消耗量的一个规模的一个增长呢，实际上是对底下的这个基础设施的不管是资源的供应，尤其 GPU 的稳定的供应，还是 GPU 使用的这个性价比，都提出巨大的一个挑战。那么刚才说的是 pre-train， 那对 inference 这个地方实际上是一样的，非常大的一个规模。我们去看一个例子，当然这个例子比较极致啊，就是 ChatGPT on Azure 这样的一个 API， 这样的一个 inference 的一个 service 的这样一个资源消耗。据公开的信息来看的话，微软实际上为这件事情准备了60个数据中心中的几十万块卡，来支撑这样的一个ChatGPT 这样的一个 online 的一个服务。OK， 那对于这个大语言模型的推理服务 GPU 的这个资源消耗的巨大需求量，那我其实可以很明确的一个问题是在于，单个数据中心，不管是你自建的一个 IDC， 还是任何一家语音上的一个 region， 很难以一个单个的一个数据中心和一个 region 来供应某一个服务的，不管它的 inference 还是它的这个这个训练的这样一个资源的需求。那很自然会想到，我是不是可以跨 region， 或者是跨语音，或者是语音和我的 IDC 之间的去用混合音的方式去拿到足够的资源来跑我这样的一个，不管是推理服务还是一个预训练。所以很多的这个 LM 的服务的提供商都在尝试使用分布在多个语音或者多个语音上的 region 上的 GPU 来这些资源把它缩落在一起，然后去跑这样的一个大规模的这样的任务。但这样呢，对于这个最终这个大语言模型的最终的使用用户来说的话，利用多个地区的这种资源去跑这样的模型，当然是对他来说是一致的一个用户体验。然而呢，在多地域或者多地区的或多云上的这个统一的模型的管理发布和这个模型的同步以及一致性的这个保障，都会带来非常大的一个挑战。那我们去看另外一个这个例子啊，就是说在这个模型的体积非常大，然后导致呢推理服务启动非常缓慢，这是另外的一个挑战。就是我们可以想象，就是一个在因为 大家很熟 KBS， 很熟原生，所以弹性伸缩是大家觉得非常司空见惯的这样一个应对峰值流量的时候的一个运维的一个动作。但是对于一个大语言模型的一个推理服务来说的话，弹性伸缩看上去基本上是失效了的。如果用这个传统的 HPA 加 Class Load Scaling 这样的一个机制，即便你有一个可预测的这种 HPA 的话，其实因为它的模型的 size 非常大，它的镜像的 size 非常大，它的整个这个加载的速度和 download 速度就这个时间就已经非常长了，再加上你的整个从远程到本地到内存，内存再到显存，整个这个路径，然后框架把这个显存里面的模型weight 再加载起来，整个这个耗时是非常长的。我这边有一个简单一个统计，比如说我们从小的这种 Llama 2的 7B 模型来看，我们当然都从 IP16 这个标准的这个 model size 这个精度来看，它的 size 已经到了 12.55G 大 B 这样一个光模型的这样一个大小。那么它基本上如果从阿里云的对象存储去正常的一个 bucket 去拉的话，可能从你拉取模型到整个服务启动需要100秒左右这样一个时间，就是已经接近2分钟了。那如果要是一个千问 1.5 32B 到 60G 大 B 这样一个模型的 size 的话，那可能整个这个流程会就已经拖展到这个266秒。那如果要是再大到只是一个72B 的这样一个模型的时候，到134G 大 B， 已经这个整个端时间已经长到10分钟以上了。你想，如果一个模型服务，不管你是首次创建的冷启动，或者是你在弹性伸缩的新 instance 的一个启动，需要10分钟的话，那基本上尤其在弹性的时候，这个其实上没有任何用处的，对吧？就你的 request 的峰值已经过去了，但是你的 instance 都还没有出来，所以这个挑战是目前来说
去 hosting 大模型的推理服务 API 的厂家或者是 provider 遇到的通病。当然解的方法有很多，优化的途径有很多，但是比如说你去把你的模型 size 想办法，不管是减值量化或者 whatever 低精度这些方式去把它做得更小一点，或者是就是去做一些这个大小模型的这种随机采样这种的一个组合性的方式，都是有这样的一个优化的手段。但是我们还是我们这个idea 呢，还是从整个这个启动时间里面的最大头的占比最大的这一头，就是模型下载时间以及模型进入到你的显存的这个微观这个时间，这两个时间上面去做最大限度的一个提升。OK， 另外这个性能上的就是这个影响呢，间接或者直接其实反映出来就是成本上的影响。不管你是这个从去存储里面去反复拉取，比如说你在扩容的时候，可能更多 instance 在反复拉取你的 OSS 上的一个模型，这样的聚合带宽的成本，以及那个就是你整个等待这个拉取这个模型的时间 GPU 的空闲 idle 时间的这个成本，实际上也会得到一个非常一个显著的一个提升。所以我们对这个你可以看到，当你的如果是要横向扩展的时候，这个成本实际上是翻着翻的往上去涨的。 OK， 那么解决刚才我说的这两个问题，一个是速度很慢，二一个是说成本很高这件事情，我们有哪些思路去解这个问题呢？从云原生或者 KPIs 的角度，而不是说从模型或者算法本身的角度来说，我们能做些什么事儿？首先呢，主要是这几个出发点。第一个是从最佳的去优化在多集群或者是多地域或者是多云这样不同的架构下面的 GPU 算力调度的这样的一个调度多跨集群的这种调度策略，而且这个不光是说在第一次下发时候的这个调度，还要在动态的运行过程中，因为你的集群或者地域上面的资源在时刻的变化，怎么去动态调整你一个运行中的任务的上面的实力的一个分布，或者它这个训练的 worker 的一个分布，甚至是要引入一些弹性训练的这样的一些新的一些技术，来应对 GPU 资源在不同地域之间动态变化时候，对于一个已发布的任务或者已发布服务的一个静态部署的这个拓扑的一个动态调整，这是第一个我们可以去做的。第二个是说，去刚我说的最大头的那个耗时，在于你的模型本身的数据到你的整个显卡这条路径上的一个加载的时间上的一个加速，这个我们会在后面的 fluid 里面去详细讲一下它是怎么做到的。另外一个头是，整个这个过程中，我们由于它是多地域了，又是多集群了，然后又有各种加速的手段，我们其实并不希望整个这个 model 的 release manager 或者是这个运维的团队有更复杂的运维体验在里面去做这件事情。我们是希望对于它来说，跟在一个集群里面发布一个正常的一个small size 的一个 model 的一个体验没有什么太大的一个变化，所以我们会在通过各种自动化的方式内置很多这个流程，来把刚才那些复杂度全部屏蔽掉。 OK， 基于这些我们的要解的这些idea 呢，我们实际上就很自然的把SynSafe 社区里边关于多集群管理的 OCM 这样一个项目，和这个数据集统一编排加速的 Fluid 这样一个项目，两个项目做了一个集成和一个就是一个两条集成的这样一个优化，使之成为一个Ready to Go 的这样的一套针对你 LLM 在多地域多云环境下面如何能高效的低成本的去部署和运维你的这个大模型服务的这样一套方案。OK， 这套方案从整个这个 solution archi 来说也相对比较清楚啊。那可以看到整个这个架构图里面，是典型的 OCM 的这个 harbor cluster 和这个下面的 managed clusters 这样的一个两级的一个架构。那么对于真正的终端用户来说，他去提交一个 AI 任务，实际上跟他在单集群里面提交是一样的 user experience。你可以看到，从上面他去提交他的 AI job， 不管是一个 training job 还是一个 inference 的一个服务，那他只需要把这个 job 跟以前的方式去提交给 hub 集群。那同时呢，他把这个服务或者这个训练任务所需要的数据或者是模型
都包含在 Fluid 的一个 dataset， 然后对于这个 dataset 进去编排一个 data process， 把这样的一些原生的 KPS 里面的一些 CRD 的一个对象下发到Hub cluster 之后，会自动的去根据你整个这个计算的任务对资源的需求的情况，自动的找到合适的region 或者是 cloud 或者是你的 IDC 的资源去启动这样一个任务，同时会通过 data process 的自动执process 的自动执行，把你的模型根据你的配置的要求，或者是这种自动的 warm up 起来，或者是 on demand 给你及时的加载起来，预热起来到你的显卡之中去。这样的话呢，会把刚才整个整个这个，比如说你推理服务的这个启动的冷启动这个时间，会有数倍的这样的一个，甚至10倍的这样一个提升。后面我们会有一些测试数据跟大家去 share。那同样的这样的架构，不光是可以服务于这个LLM 的 inference service， 它也可以适用于training， 就是不管是 pre-train 还是 fine-tune 这样的场景。OK， 我很快的 go through 了我们遇到的今天想讨论这个问题，以及我们的一些解法和这个解决这个解法后面的一个high level 的一个 solution archy。那下面的话我会去重点稍微详细的介绍一下我刚才反复提到的 fluid 的这样一个能力，它到底是在做什么，如何去实现我刚才说的数据加速的这样一个效果。那首先我们对 Fluid 的这样的一个在AI 或者大模型的这个场景里面的一个定位是说，我们从数据的角度，从数据的视角来看如何去加速LLM 的jobs。 OK，那 Fluid 是一个 SynSafe 的一个 sandbox 项目，我们正在往这个 incubation 的过程中在 push。 那其实它非常明确的一个目标是，我们希望在 Kubernetes 的社区里边去定义一个标准的 KPS 这样的任务或者 workload 去访问数据的标准的一个 API 或接口。那这块稍微解释一下为什么是这样一个定位呢？因为其实如果 KPS 大家都很熟嘛，因为KPS 跟数据或者跟存储之间的那个更多的那个关系是在于 CSI， 或者说主要的关系在于 CSI 这样一个对于异构的存储以统一的接口的方式接入 KPS 或挂载到 KPS 上面，一个 volume PVC 的方式被使用的这样的一套接入的接口方式。但是如果你的存储挂载到这个你的应用附近之后，你的应用的逻辑计算任务如何去使用这个里面的数据，整个这个使用过程的这个动态性 KPS 是不管的。但这个过程实际上往往反倒是计算任务更 care 或者对计算任务的效率或者成本更影响更大的一部分。所以我们是希望对于 KPS 的计算任务动态使用数据的这个过程，这个使用过程进行建模，然后我们抽象出了定义出了这样的一个 dataset， 这种数据集的这样的一个对象或者这样一个抽象的概念。然后我们在 dataset 上利用分布式缓存的技术，多级分布式缓存的技术来进行 dataset 访问过程的一个加速。同时我们对一个静态的 dataset 扩展出了动态的这种 data process 的这样的一个你可以认为是function 也好或者 method。 这样的话你的一个 dataset 不光代表了你的一个静态的存储以及这个存储里面的数据的使用过程，那它这个dataset 本身还可以触发一些动态的可编排的可调度的这些执行的动作，那就会形成像左下OK， 就大家的左下角下边的这样的一个视图，就是我们对于数据使用这个视角下的 fluid 的一个定义。那有了这个 dataset 上，从静态上来说，它就可以去做数据集、数据源的统一管理和接入，可以做版本化，可以做 ACL 的控制，可以做这个不同的 versioning， 对。然后那我们在一开始的时候有了这样一个静态的数据之后，我们第一想到的就是通过分布式缓存来加速计算任务去使用这个 dataset 这样一个过程。所以我们对它做了一个第一个扩展的一个就是动态的一个动作，叫做一个加速。那么我们在这个之上我们进一步往前走，我们 create 出来了围绕 dataset 上的 data process 这样的一个动作。这个动作会以一个 dataset centric 的一个方式去帮助你串联出某一个数据集上的前处理后处理整个这样一个流程。
其实这个图里面可以去看，这个 data process 实际上非常简单，它就是以这个 run after 的这样一个自回归的一个方式，让你很容易的串联出一个一个序列化的这样的一个 data pipeline， 然后你可以在 data pipeline 里面去编排你所有围绕这个数据集要进行的所有的动作，比如说在分布在这个分布训练里面，你会去预热你的训练数据，做前处理的一个 data process， 然后去做你的 training， training 的过程当然通过分布式缓存来加速你的这 data set 的一个访问，再到后面通过另外一个 post process 去做你的数据的后处理。那对于那个推理分布式的那个 LLM 的推理也是一样的，比如说我们用比较流行的 NVIDIA 的 fast transformers。或者叫 TRT-LLM， 那它的整个使用过程推理过程也是有一个 pipeline 的，比如说你需要从 Hugging Face 上 download 你的 raw model 或者 safe tensors， 然后它会去进行这个模型的格式的转换，然后再要进行这个 engine 就 build engine， 然后再去根据这个 build 出来的这些 engine 再去拉起你的推理服务，整个这是一个 pre-process 的整个一个过程，所有这个过程呢，其实你都可以通过一个 data set 以及围绕这个 data set 编排好的一个 data pipe 去全部的自动化的执行掉，所以这样的一个能力，我们把它全部建模成一个 data set data process 这样的概念之后，我们对于这个东西，然后还封装了不同语言的 SDK。所以你的不光是 operator 可以使用这套架构，企业的 developer 可以在你 coding 的阶段就已经在你的计算的流图里面去构建你自己的整个数据处理的一个流图啊，所以的dev 和 operators 都可以去用一致的体验去作为一个协议的标准去做一个 data centric 的这样的一个 LLM 的一个开发的一个过程，开发和运维的过程。OK,Fluid、okay, 我稍微介绍一下，就是 dataset 到底是一个什么概念，就是对你来说的话，对使用者来说的话，它跟在 QS 里面的一个 PVC 没有区别，但是你看到的是这个 dataset 指向的是一个数据源，或者比如说这个 bucket 里面的一片数据或者一个文件夹whatever， 可能是对象存储，可能是文件存储，也可能是 whatever 形式的一个存储，那它通过不同的 cache runtime 的扩展来利用不同的 cache 分布式缓存的引擎来加速刚才你的这个远程存储里面的数据的读取的过程，那 cache runtime 现在是可以支持主流的这些一些开源的一些能力，包括 Juice FS 啊，包括 Alexio， 包括阿里云的 Jindo FS， 其实这个这个 runtime 的这个扩展在社区里面会变得越来越多，那通过不同的 runtime 底下屏蔽掉了各种异构的存储系统，现在接入到 fluid 的主流的存储基本上都可以去接入到 fluid 里面去，那它通 fluid 再通一个标准的 data set data process 的 API 以 PVC 的方式就暴露给上面的应用或者 pod是这样的一个机制。那对于一个dataset 上面的 cache 呢fluid 做了很多的增强，包括亲和性的调度，就是说你的计算任务和你的数据或 cache 的热数据之间的互相的 aware 的一个 co-aware 的一个调度，包括 cache 本身的一个动态伸缩，我可以根据你计算任务的压力的变化，然后去动态的去伸缩你的整个 cache 的数据量然后你的这个 cache 既可以是在你的专门的一个本地的一个 cache 集群里面，也可以在你的 GPU 的本地的不管是 SSD 还是你的这个内存里面，当然我们也在 push某些 cache engine 去利用这个分布式显存这样的一个池化的能力去把它扩展到整个这个 GPU 的这个领域。 OK 整个这个过程可能就比较细了，我可能很快的 go through 一下那个流程，就是用起来非常简单，对于一个 admin 来说 create 一个 dataset， 我要指明这个 dataset 指向的是哪个比如说对象存储的 bucket， 然后呢我们这个fluid 会自动生成对应的这个 dataset 的对应的 PVC， 然后你的 developer 去发布你的任务的时候，就会用挂在一个正常 PVC 的方式把这个 dataset 挂到你的任务里面去，然后你可以去提交一个 data process 或一个叫我们预置了一些 data process， 比如说像 data 的 preload 呀、data 的 migration 这样预置好的一些处理的一个动作，可以去做这个数据的提前的预热，你也可以把预热编排在你的整个 process 中的某一个环节，然后它会自动把你的训练数据也好，你的模型的数据也好先加载到你的集群里面，然后它会自动的去启动你的这个训练或者推理这个任务那这样的话你在这个时候在启动的时候，因为已经变成了一个本地的，甚至是就是在已经在你的内存里的这样的一个数据，所以会变得非常非常快。 OK
对，我前面已经提到，就是说 Fluid Dataset 实际上不仅应用在这个分布式训练里面，因为如果以前这种Deep Learning 里面的小模型的训练里面，它是 Epoch by Epoch 的，所以在每个 Epoch 从第二个 Epoch 开始，所有的训练数据都是 cache 在本地的，那会大幅度的提升整个这个 GPU 等 Data I/O 的这个效率。那我们可以看到，通过 Fluid 的这个加速，从可以帮助你的 GPU 的这个分布式的横向扩展接近一个线性的一个增长。那对于分布式推对于这个推理的这个大模型的冷启动的一个加速来说的话，我们其实除了把你的这个大模型cache 到你的本地的内存里面，我们也通过page cache 的 warm up， 然后去做包括跟计算框架之后的整合之后，做这个从 page cache 加载到你的显存里面的这个更高的这个并发的一个加载的一个过程，使得你的数据从 OSS 远程 OSS 一直能warm up 到你的整个显存里面去，这是在加速推理的过程。然后这一套架构，因为它对于你的存储，不管是云上的还是云下的自研存储是统一的 API， 所以它是可以跨地域或者在一个混合云的架构里面，可以去帮助你去做一个统一的一个数据流的这样的一个架构的。然后呢，由于它是有分布式的热数据的缓存，它可以极大的去节省你的这个 remote IO 的这个带宽上的压力。OK， 行，那 Fluid 这块我很快告诉到这儿，就是。好的，感谢张凯刚才介绍了我们遇到的一些挑战以及一个简单的 solution。 我看时间比较紧了，我就后面尽量过快一点。下面我给大家介绍一下OCM 的一些简单的情况以及做一个简单 demo。 然后 OCM 是CNCF 现在是一个 sandbox 的项目的，主要做的就是一些跨云跨集群跨云的一个多集群管理这么一个项目。然后它的整个架构是 hub spoke 形式的，然后它提供了非常方便的一些 framework 来去做一些能力的一些扩展就往前翻了。然后这个是整个的一个架构图，可以看到这边是一个 hub 的 cluster， 然后下面就是管理的一些many cluster。 然后这边有些简单的概念，首先一个 many cluster 要被 hub 管理，要注册到 hub 上，然后这个注册的过程是一个双向确认的一个过程。等一个 many cluster 注册到 hub 之后，所有 many cluster 访问 hub 都是一个 pull 的模式，就是从 hub cluster 去获取一些desired state， 然后在 many cluster 上去应用，然后把它应用之后的一些信息再 push 回 hub cluster。 我们有几个简单的 API， 第一个一个叫做 manifest work， 它主要的功能就是把 hub 上的定义的一个 resource 给或者是一些 resource 给分发到 many cluster 一个 many cluster 上。然后第二个 API 叫 placement， 它可以去根据用户定义的一些策略去选择一些 cluster， 比如 label 啊或者 class claim 去选择一些 class。 然后这边需要提示讲一下的是，那个它有一个扩展的机制，就是 developer 可以通过开发一个 add-on， 然后根据自己的一些策略逻辑去实现这个调度就怎么选还有一个 API 叫 manifest work replica set， 其实就是把 manifest work 和 placement做了一个集合。 manifest work 是将一些 resource 下发到一个 many cluster， manifest work replica set 就是把这些 resource 下发到一个 placement 应该不是一个，就是多个 placement 选择的多个 cluster many cluster 上。我们还提供了一个 Golang 写的一个 library 供 developer 去开发一些 add-on。只需要去实现几个接口就可以去实现从 hub 上把一个 add-on 部署到不同的 cluster， 然后还提供一些不同 cluster 上的 agent 上 hub 上访问的一些权限的管理的一些功能。现在社区里已经有比较多的 add-on 了，这边简单的列了几个。其实
Fluid 跟 OCM 集成，也就是通过这种 add-on 的形式，它其实这个红色的是几个在 Hub 上定义的 CRD。这个 add-on template 就是描述要部署到 Manicast 上的有哪些 component， 在我们这个例子就是一些fluid 的一些 component， 然后 placement 会去选择要朝哪些 class 上去部署这个 add-on， 然后选择之后 会在每个 class 上去创建一个 Manicast add-on 的资源，然后这些 add-on 的 agent。在我们这个例子里，就是 Fluid 的一些 Component、Dataset、Controller 以及 Alloc Runtime 这些都可以部署到 Manicast 上了。下面有一个，我这边有一个 有一个 Demo， 然后这个 Demo 要做的事情就是在从 Hub Cluster 上去，首先介绍一下这个环境。这边有，其实是有四个 Cluster， 两个是在 GKE 上是有 GPU 资源的，然后他们在不同的 Region， 一个在 US Central， 一个在 US East， 然后我们计划的就是把一个模型推理的服务，通过 ACM 的 Hub Cluster 让它自动选择有 GPU 资源的集群部署到这两个集群上，然后这个推理服务会用在 S3 上存储的一个模型。对，首先第一步我们会有一个叫 Resource Usage Collect Add-on， 这个 Add-on已经部署到我们的几个被管的集群上了，然后它会实时的去收集这个集群上就可用的一些 GPU 啊、TPU、CPU 一些资源，并且以一个 add-on placement score 的形式上报的 Hub Cluster。对，可以看右边这个图，上报上去就是一个 CR， 然后这个 CR 的 status 里面有 GPU、CPU 的一些值，然后这值的数值是在负100到100。越大就表示这个资源越多，但负数它不表示没有，就比如说负80，它表示也是有 GPU 资源的，就负80要好于负100。有了这个 placement score 之后，在我们就可以创建一个 placement 去用这个 score 去做一些集群的选择，对右上边这个配置的形式。这样的话，它就可以根据实时提供上来的打分的分数，会选出这几个被管的集群当中有 GPU 资源或者可用 GPU 资源最多的。在这个例子中，就是这两个 GKE cluster 会被选中。选中之后，我们可以用 manifest work replica set 去办的这个 placement， 然后在里面定义要下发到这些 manicast 的一些 resource， 在我们这个例子中，其实就包括一个 data load 的资源，这个就 fluid 的会去用这个 data load 的去用在去做应用启动前的一些数据的预热，等这个预热完之后，我们还会下发一个 data process 的资源，这个 process 会定义在 data load 完成之后，也就是说这些数据预热之后，我们会去创建这个推理服务。OK。然后等这些下发到集群之后 ，Fluid 的各个组件就可以去处理这些资源，去做一些 data load， 等 load 完之后去创建这个推理服务。我这边有一个 demo。我们其实是做了三组的实验，去比较一下通过 Fluid 它的一些优势吧。首先我们第一组实验就是不使用 Fluid， 使用那个 S3FS 直接去部署一个推理服务到一个有 GPU 资源的一个 cluster。对，我们想 apply 一下这个应用，然后这边等待的时间就跳过了。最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模型加载的一个时间，以及这个应用启动的时间。这个模型大概是7G 多，然后整个server
启动时间大概花了140多秒。然后第二个就是我们第二个主要就是刚才我介绍的那个 demo scenario。首先我们看一下这个 demo 的环境，我们的模型是在 S3 上，然后我们有两个 GK 的集群，这些集群都被注册到了 hub 上，就左边的这个窗口是 OCM 的 hub， 然后右边分别是两个 GK 的集群，我们所有的操作都是在 hub 上去操作，就是多集群管理都是在 hub 上，右边的窗口只是做一些检查。这些可以看一下，这 add-on 已经装好了，就 fluid 跟刚才提到的 resource usage 的 add-on 已经在所有的集群上都装好了。然后这边是上报上来的 GPU 当前可用量 ，class 一、class 二，还有另外两个 GK 的集群 ，GK 的是负90，它是比其他的那两个 class 是要高的，所以这两个集群会被选中。因为我们这个 demo 的环境 GPU 资源也比较的小，只有一个 GPU， 所以它那个是-90，数值也不是很大，但是它是会被选中的。OK， 选中之后我们就用一个 manifest work replica set 去，对，我们看到这两个集群被选中了。然后这边 describe 这个placement 可以看到它的一个打分项，就是去解释为什么是这两个集群被选中了。选中之后，我们会通过 manifest work replica set 去下发一些 data set， 还有 lecture runtime。办的就是刚才那个 placement GPU， 然后它就会朝这个 GPU 选中的集群去下发这些资源。等这个下发完，我们还需要下发刚才那个图里边提到的data load 和 data precise， 让它去做一个数据的预热。等它这个预热完成之后，再去启动这个推理服务。OK， 我们检查一下这些资源是不是已经下发成功了。这边可以看到，都已经下发到两个 GK 集群了。然后我们在右边的窗口做一些检查。先看一下那个 dataset 已经创建出来了，然后它fluid component 在做一些处理。这时候 data load 正在执行，它会去 S3 那个 bucket 上去把这个模型先给预热到这个集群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catch 已经全部完成，就100% catch， 就所有的模型已经被预热到这个集群了，然后 data process 就会去创建这个推理服务。下面是另一个集群，整个过程也比较类似，应该是一样的。对，我们看到这个时间只用了49秒。然后第三个例子就是等这些推理服务部署成功之后，可能会存在一些 auto scaling 的
场景，但是因为我们这个 demo 的环境 GPU 资源比较有限，所以我们就手工的在它上面做了一个，先把它 scale 到零，再 scale 到一，然后再统计一下它启动所用的时间。啊，我加快点速度吧。看到这边的启动时间就只用了17秒，大概的 demo 就是这样。然后我们返回到 ，sorry， 或者看这个应该也能看出来，就是做了一些测试之后，它有三组实验的一个启动实验的数据的对比，我们可以得出一个简单的结论，就是使用 fluid 的。就以及 OCM 这套方案，它的应用启动的时间要比 S3FS 快了一倍。然后在做 auto scale 的时候，因为它不需要再做 data load 了，它只需要去启动这个服务，所以它的时间就纯比 S3FS 可能就会能快上10倍，就效果还是比较明显的。对 ，OK， 我这边主要是这些。OK， 好，刚才我们因为时间比较短，内容比较多，所以我们go through非常快。所以其实从刚才那个最后那个数据的表格可以看到，在你不管是说初次加载，还是在后面的这个利用 cache 去做这个 scale out 的时候，这个直接比你冷启动从远程去拉模型的速度可能是数倍或者到10倍以上的一个提升。因为我们现在用模型还是比较小，只有7G 的一个模型。如果你的模型是一个70G 或者是100多G 的一个模型的话，这个提升会我们实测可能有23倍到25倍的一个提升。那whatever， 我们总结一下，就是说这套方案其实远没有解决我一开始说到的那些挑战的全部，只是它把最大的那一头的消耗做了一定的优化。那么接下来还有哪些工作去做？比如说我们去选择 GPU 的时候，前面刚才那个 placement 的那个 policy 只是说哪儿的 GPU 够，我把它下到哪几个集群里面去，但是哪块的 GPU 更便宜呢？可能最吸引人的是那儿，对吧？所以我们会有一些 GPU cost prioritized 的这样的 scaling 的策略去做这种 GPU 选择或者 cluster 选择的这样的一个扩展。比如说我们结合 UC Berkeley 的 Skypilot 这样的项目去做这一层的一些更智能化的调度。那我们在多集群的时候提交任务的时候，不可能是一个用户一个任务在用，多用户多任务在用的时候，它一定是需要一个任务队列来进行这样排队和优先级的一个策略。所以我们在多集群里面，我们会跟就是阿里开源的 KubeQ 或者上游的 Q 这样的任务队列的项目进行一个集成，来做这一个更完整的一个这个面向多集群多云架构上一个任务系统的这样一个架构。那另外对于 LLM 的这种一些 inference 上面的这个更高级的，刚我们其实并没有提整个 request 进来的这个路由的分发，更合理的这个面向 LLM 的 token based generation 的这样的这个 workload 的 load balancing 的策略，这块是我们也要在接下来的工作里面去把它加强起来的。这样的话，你的算力、你的计算任务、你的这个数据的分布以及你的整个路由请求的这个流量分发的策略是统一调度和统一去弹性伸缩的。最后呢，我们也是希望就是说，不是一次性的调度，在整个这个过程中，你的子集群里面的 GPU 资源在来回的变化。这个变化的情况下，你已经部署过和已经在 running 的这些，不管训练任务还是动态的这个 inference 的这个 service， 如何进行一个动态的一个实力化的一个调整，来适应这些资源上的一个变化。OK， 好，今天我们的 session 就到这里，谢谢大家。